你们看那人，像不像这张画像上的人？怎么，就是画像上的人？ 贼人别动，束手就擒！
快看那儿。是娃娃，是啊，是娃子。好啊，真的是娃子，刚吃了一个，又能吃一个。吃娃子，吃娃子。怎样，一会儿也把你给煮了，也会是这样。是啊，你这小女娃看着脏，但应该还挺好吃。不要，不要吃我，求求两位伯伯，不要吃我。
干嘛呢？哦，是个小女娃。小女娃，你怎么睡我们店旁边了？你爹你娘呢？啊，怎么不管你啊？原来是个哑巴。哎，走吧，啊，先跟我进客栈吧。天要冷了，睡外面会冻死你的。爷爷，我明天要走了。走？婉儿，你要去哪儿啊？要去找弟弟了。有下落了？有什么下落呀？不会是要去危险的地方吧？大概不危险，我要去长安。哦，长安还好，那里安全些。你一定要去吗？嗯，我想找爹爹，一定要去的。行，那你就走吧。啊，走之前我多给你备一些吃的。谢谢爷爷，
我以后会常来看爷爷的。不用，你要是能找到你爹爹，就快去找他吧，啊，别整天像个小野猫一样到处乱逛了。哎，我这身老骨头也没几年可活了，过一天算一天。哎呀，明天又得去找新帮工喽。